兵，我摇点头，我咣咣撞大墙，我出门就拄拐，我走路把腿甩，我他妈一身缺点到死我都不会改，哼，我是个小无赖啊，喊我是个小烂仔，媳妇儿我他妈多的是，我没事就是甩啊，喊我那小妞不咋地，她一米二的身高还这么穿身王八绿，哎呀快来，这小妞排成排，她冲我抛了个媚眼，让我让我硬起来啊，哈，我要去表白，我走上了舞台，我介绍介绍我自己过去跟未来，我是个小烂仔，我要把你拐，我没钱没房，可是我的生活不好意思，兄弟们，刚才我抽风了啊 ，baby 们，不好意思，小抽风了。我看我能不能弹窗，还有四分钟，四分钟，等一会儿我再弹个窗，完再给你们简单的白活。这么一会儿，我跟你们说，我等一会儿我就出去吃饱饭，我回来我就开始直播，我一播我就播到明天这时候，我今天我就不睡觉了，操！